恩施大峡谷有5大特色：一是清江生白云，大峡谷中每逢雨过天晴，升起的云海像一条腾飞的巨龙，蜿蜒百里，美不胜收；二是绝壁环峰，喀斯特地貌一般是单面绝壁或者双面绝壁，而恩施是3面和4面绝壁，像这么大规模的多面绝壁在世界上并不多见。三是天桥联动群，大峡谷沿线有洞穴200余个，最神奇的是热云洞，一年四季仙云飘飘，有10壁相隔，形成2个洞口，一洞出热风，一洞出冷风，冷热交汇，烟雾缭绕，附近更有天桥匹配，宛如世外仙境。四是地缝接飞瀑，壁缝怪石五彩斑斓，古木苍翠，碧水潺潺，尤其是地缝两岸的数条飞瀑，令人震撼而神怡。五是暗河配天坑，恩施大峡谷的地下暗河全长50公里，为世界罕见，仅暗河之上的竖井就有108个，每逢冬季，水蒸气如同古代长城上升起的狼烟。这就是恩施大峡谷，你想来探奇吗？